哼，向日葵那家伙有了新车就天天嘚瑟，看我的路面大加亮。只要车轮压过去，嘿嘿嘿。今天天气真好，我的小车车跑得真快。怎么回事？车不动了。有没有人能来救救我呀？哔哔哔，收到求救信号。向日葵别怕，我是工程车队的新伙伴小悟空。虽然我个子小，但我有超级大脑。让我来扫描一下你的车。扫描完毕，诊断结果：右后胎被尖锐物体刺穿，气压为0。轮胎 Tire。呼叫最专业的车医生，玲玲姐姐，请求支援。收到小悟空的坐标。检修车来了，不管什么故障，我们都能修理。修理 Fix。玲玲姐姐，我已经把维修方案传给你了。没问题，小朋友们，让我们一起来为向日葵修好轮胎吧。轮胎没气别害怕，不用扳手拧螺丝。玲玲姐姐有办法，施展一个小魔法。闭上眼睛数3下，奇迹马上就发生。巴啦啦修复光，过粉色能量闪烁烁。轻轻一点点，心态释怀，痛就放走啦。多用千斤顶帮忙，不用弄脏新衣裳。巴啦啦，魔法转动向日葵呀，笑呵呵。魔法牵手最漂亮，快乐出发去远方。哔哔哔，检测到车辆状态100%完美，维修成功。哇，这么快就修好啦！你们真是太厉害了！这个新来的小机器人是什么来头？我的图钉战术竟然失效了！气死我了！警报！扫描到草丛有异常动静，锁定目标：邪恶超人。数据回放显示是你放的图钉。好啊，原来是你，邪恶超人！既然你这么喜欢玩钉子，正好我车上有100个上面全是钉子的旧轮胎，这些就交给你了。100个，还有1个个吧。